你真的以为你手里那点加密货币资产是通往自由的门票吗？别再自欺欺人了。如果你还在看那些所谓的 K 线分析，每天盯着那几个跳动的报价数字，那你已经输在起跑线上了。我今天不跟你讲废话，我也没打算跟你客气。我有个问题想问你，为什么自从那帮穿西装的华尔街精英接手了比特币，你反而变得更穷了？为什么你熬过了2024年的低迷，躲过了2025年的震荡，到了现在2026年，你眼看住大盘在冲刺，心里却比任何时候都慌？那是因为你正掉进一个人类历史上最庞大的金融陷阱里。你以为买了 ETF 是进了保险箱，错了，那是华尔街帮你打造的电子监狱。他们用所谓的安全感交换了你的定价权，用合规的名义阉割了你的财富梦。今天这条视频，我会撕开这层温情的包装，带你看清这场关于人性贪婪、政治阴谋以及你未来5年命运的终极博弈。如果你现在选择关掉视频，我敢保证，你将会错过2026年这波最后的财富大洗牌，彻底沦为这场游戏的燃料。想翻身的，想知道这10万美金大关背后到底藏着什么血腥交易的，给我坐稳了，看到最后，我会把那张通往生存的底牌交到你手里，还有一个隐藏彩蛋要送给你。好，既然你留下来了，那我们先看看现在的实战数据。现在是2026年1月，睁大眼睛看看现在的真实盘面。比特币刚刚在95400美金到98000美金之间完成了第5次试探性的震荡，每一次冲击10万大关就像撞上了一堵无形的钢铁长城，然后迅速被打回原形。这种感觉是不是让你抓心挠肺？很多人在狂欢，觉得10万美金就在眼前，但我却闻到了血腥味。为什么10万这个关口2年了都冲不过去？这就是我要说的第一个真相，这不是市场行为，这是庄家的心理围猎。庄家故意让价格在10万这个整数关口反复横跳，就是为了磨掉你们最后的耐心，让你觉得这辈子可能都破不了10万，最后让你乖乖交出筹码。我告诉你一个真实的故事，就在上个月，我的一个老学员阿强，他在2024年比特币还在6万美金的时候，听了理财建议，把所有的现货全部换成了 ETF。他当时跟我说，老师，我终于可以安稳睡觉了，不用担心黑客，不用担心丢私钥。结果呢，这2年比特币涨了，他的账户确实翻倍了，但他却发现自己被困住了。他前几天找我喝酒，满脸愁容的说，老兄，我现在全仓 ETF， 每天朝9晚5看住那个净值波动，跟看银行存款一样，虽然没亏，但心里空落落的，感觉这钱不是我的，是华尔街借给我看的。他想把这笔钱提出来去投资一个实体项目时，银行给他开出了长长的审核清单，问东问西，甚至怀疑他的资金来源。这就是我要说的残酷现实。你以为你拥有资产，其实你只拥有一串被监管的数字。ETF 从来不是为了让你赚钱，它是为了把比特币关进笼子里。金融机构利用了你人性中最脆弱的2点，那就是懒惰和恐惧。你害怕失去，所以你把控制权交给了他们，换取那种虚假的安全感。但你知不知道，当所有的比特币都锁在贝莱德、富达的托管库里时，你手里的 ETF 只是几行电子代码，而他们却拥有了定义这个世界新秩序的权利。这背后的博弈远比你想的要肮脏，这不仅仅是钱的问题，这是政治。你们看看现在2026年的局势，大选后的余波还在，监管层一边收着管理费，一边在暗地里锁死你的出入境通道。这就像是赌场老板一边笑住欢迎你，一边把大门焊死了。我有内部消息，当然这只是我的推测，这几大资产管理公司正在和政府谈判，准备将 ETF 作为未来数字美元的抵押底层。他们要国有化你的资产，不是通过没收，而是通过让你心甘情愿的买入 ETF。所以现在这9万多美金的价格，其实是他们故意留给你的安慰剂。他们在等一个时机，一个能把你们这些散户彻底洗出局的时机。但是各位，危机就是转机，既然看穿了这是个局，我们就能反过来利用这个局。2026年的赚钱逻辑不再是信仰，而是博弈。你要站在庄家的视角看问题。如果你手里拿着几百亿的货，你会让它崩盘吗？不会。但你会让它一直涨吗？更不会，因为一直涨就没人接盘了。剧烈的上下洗盘才是2026年的主旋律。你要学会在那场即将到来的血色收割中，成为那个拿着镰刀的人。现在让我们把话说得更透彻一点，为什么我说这95000到98000美金的区间是一个死亡地带？你们看看现在的盘面，比特币就在这里反复磨损，每一次冲高都像是在消耗散户的最后一点多头能量。
而这种让人窒息的横盘，其实是为了掩盖背后更大规模的资金搬迁。你们有没有发现一个诡异的现象？明明比特币价格还在高位，但很多你们以前熟悉的所谓主流币却跌得惨不忍睹，甚至有些项目的社群都已经没人说话了。这就是我要说的第二个真相，这场金融制度的博弈已经进入了清场阶段。我再给你们讲一个故事，我认识的一个矽谷程序员，他是典型的技术至上主义者。2021年的时候重仓了某个号称要打败以太坊的公链，他一直持有到现在2026年，结果呢？那个项目的开发团队早就财富自由去海边度假了，留下他拿着一堆没有流动性的代币在风中凌乱。他前几天跟我说，他不明白为什么技术这么好却没人用了。我告诉他，这就是政治，在2026年的新规则下，任何无法通过合规审查、无法被华尔街包装成金融产品的项目，都会被彻底边缘化，甚至直接被交易所强制下架。你们要明白，现在各国政府对加密货币的态度早已不是禁止，而是收编。他们换了一招更阴毒的，叫合规成本绞杀，他们把每一分钱的流向都监控在眼皮底下。而比特币这种不受控的东西，虽然他们干不掉，但他们会想尽办法边缘化它，让它变成只有富人才能玩得起的数字古董。这就是我看空大部分2021年老主流币的原因。像那些老掉牙的僵尸币，除了情怀还剩什么？如果你现在手里还抱着这些东西等待奇迹，那你不是在投资，你是在给历史陪葬。更可怕的是，你们看现在2026年中期选举后的局势，美国那边的监管层正在酝酿一波针对非托管钱包的毁灭性打击，他们想让你把所有的资产都存在像贝莱德那样的机构里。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以后你想在链上随便赚个账，玩个 DeFi， 都要先填10几张表格申请，这哪里还是去中心化？这简直就是把数字监狱的墙又加高了3米。但我告诉你，这反而是我们的机会，因为当大众因为恐惧而交出私钥的时候，真正的财富增长才会在那些极少数能绕过监管，或者能与实体经济深度结合的新赛道中爆发。比如现在最火的 ROA 现实资产上链，还有 AI 去中心化算力。我有个学员老林，做传统外贸的，去年听了我的话，把一部分流动资金拿出来布局了一个做美债代币化的项目。那时候没人看好，结果今年全球流动性紧缩，那个项目因为能提供稳定的美金收益，币价直接翻了20倍。老林现在不仅厂子活了，还跟我说他终于体会到了什么叫用华尔街的规则赚华尔街的钱，这就是认知差，这就是为什么我要让你们看到。最后，因为在2026年这个节点，如果你还在用2020年的思维刻舟求剑，你迟早会被这波浪潮拍死在沙滩上。所以大家发现了吗？现在这$98,000的关口，其实是庄家给全球散户设下的一道心理生死线。他在这里不断的磨到你对$100,000产生了执念，磨到你觉得只要突破那条线就是天堂。但我今天要在这里泼你一盆冰水，我要告诉你一个让你睡不住觉的真相。根据我手头掌握的2026年全球宏观数据模型，我们现在正处于一场超级风暴的眼位，看起来风平浪静，实则杀机四伏。你们有没有注意到，最近美联储的口风又变了？那些官员开始频繁提到长期高利率的必要性，这在2026年这个通胀回火的背景下，简直就是公开的处决信号。我预测就在今年下半年，也就是第3季度左右，全球金融市场会迎来一场比2020年312更加惨烈的流动性前河，我把它称为红羊之劫的最后清算。到那时候，不管你是比特币、股票还是黄金，所有资产都会被疯狂抛售来换取美元流动性，而那才是真正考验人性的时刻。很多人问我，既然要跌，为什么现在不空？这就是人性的贪婪陷阱。庄家在收割你之前，一定会先把你喂肥，它会让你在$100,000附近看到无数次冲高的希望，让你不断的加杠杆、加仓位，最后在一个你最想不到的深夜，反手给市场一记重锤。我再给你们讲一个更扎心的故事。我认识一个币圈老兵，经历过3轮牛熊，他在2025年底比特币冲到12万的时候没走，因为他觉得这次不一样，他觉得有 ETF 撑腰。结果到了这几天，他在9万5的震荡中被爆了仓。为什么？因为他用了3倍杠杆，他以为9万是铁底，结果庄家只用了不到半小时的插针就让他倾家荡产。他在电话里跟我哭，说他这10年的积蓄全没了。这就是我要警告你们的，2026年不是靠勤奋赚钱的年份，是靠忍赚钱的年份。你忍不住寂寞去追高，你就得承受被血洗的下场。你们要明白，庄家现在不怕你买，就怕你不动，只要你动了，
不论是买还是卖，它都有办法收割你的手续费和点差。那么，难道我们就坐以待毙吗？当然不是，这就是我要跟你们分享的猎人策略。你要把自己变成一只在灌木丛中前行3个月，只为了那一次扑杀的猎豹，而不是在草地上乱蹦乱跳，等住被鹰叼走的兔子。现在的市场环境下，我已经把我的个人资产结构做了彻底的重组。我不再迷信所谓的长期持有，我开始利用 ETF 的实时资金流向数据去做反向博弈。当大众看到贝莱德连续1周净流入，在社交媒体上高喊20万美金的时候，就是我分批止盈的时候。当新闻开始播报加密货币崩盘，阿强那样的人开始割肉离场的时候，才是我真正睁开眼睛寻找猎物的时候。2026年接下来的这几个月，这市场会像绞肉机一样把所有不坚定的、贪婪的、没有退路的人全部搅碎。但对于我们这些看透了底层逻辑的人来说，这简直就是一场财富盛宴的前菜，你们一定要看到最后，因为在接下来的部分，我会公布那个我布局了整整1年的，能在2026年底流动性危机爆发时，真正保护你财富甚至翻倍的神秘赛道。这不是为了发财，这是为了在这场金融博弈中给自己买一份真正的赎身契。既然你们已经听懂了庄家的心理围猎，也看清了2026年这场流动性枯竭的真相，那现在最关键的问题来了，到底该怎么动手才能不成为那90%的牺牲品？我告诉你们一个我在2026年操作的核心机密，我管它叫哑铃战术。这不是那种教你把钱全压在一个篮子里的蠢办法，而是2头都要硬，一头是绝对的防御，另一头是极致的进攻。在2026年上半年，你必须像个守财奴一样，死死守住你手里至少40%的现金流，或者是放在链上那些有合规背景的稳定币协议里。哪怕别人笑你胆小，哪怕你看住别人追高赚了钱，你都不能动，因为这40%的钱不是用来赚小钱的，它是你在第3季度那个血色黄金坑出现时，用来买下整个人生的子弹。当别人在10万美金关口被爆仓，在深夜痛哭流涕的时候，你手里这笔钱就是你进入俱乐部的唯一门票。而另外一头，就是我刚才提到的，你要拿出不超过20%的资金去搏那个真正能翻身的赛道，那就是 AI 去中心化经济。听好了，我说的不是那些随便发个币就说自己是 AI 的垃圾项目，而是真正能让 AI 机器人之间实现自主支付、算力调度的底层协议。我再给你们讲个真实的案例，就在去年，我有个技术圈的朋友，他放弃了高薪去搞一个 AI 算力代币化的项目。那时候比特币还在7万美金，大家都笑他疯了，说 AI 只是泡沫。结果到了今年2026年，随着全球电力供应紧张和中心化算力成本爆炸，他的项目因为能提供廉价的去中心化算力，代币价格直接从几毛美金涨到了几十美金。他跟我说，这不是币价在涨，这是人类文明的生产力在重新定价。这就是我想告诉你们的财富机会。在2026年，华尔街的 ETF 只能买比特币和以太坊，他们就像是被合规条款锁死在大船上的巨兽，动作极其缓慢，这就是留给我们散户最后的，也是最大的一条财富缝隙。因为我们能灵活的转向，我们能在他们反应过来之前，提前布局这些未来10年的基础设施。很多人这时候会问我，为什么我不去买以太坊？我跟你们直说，2026年的以太坊已经变成了另一个数字监狱，它太重了，太想讨好监管了，它的灵魂已经被华尔街吸钱了。虽然它还会涨，但它已经给不了你那种阶级跨越的快感了。你要找的是那种能解决未来2026年能源危机、算力危机的技术。但我也要泼你们冷水，这条路非常难走，你会经历资产腰斩的痛苦，你会在深夜里无数次想要放弃。这就是我说的心性博弈，你想得到别人得不到的财富，你就得受别人受不了的苦。赚钱从来不是靠智商，而是靠谁能在地狱里待得更久。你们知不知道为什么90%的人在牛市反而亏钱？因为他们总想吃掉鱼头、鱼身再加鱼尾，最后连鱼刺都卡在喉咙里。我要教你们的是弱水三千，只取一瓢，但这一瓢要是金子做的，你要在2026年下半年的崩盘中，像鳄鱼一样保持冷血，忍住你的手，保住你的本金，等那场大火烧尽了所有的枯枝烂叶，等那个10万美金的泡沫彻底破碎，那就是我们进场捡金子的时刻。到那时候，我会再录一条视频告诉你们具体的清单，但前提是你得保证在那之前，你还活在这个市场里，你还没有被华尔街的甜蜜陷阱给吞噬掉。当你听到了这里，说明你的心性已经超过了市面上95%的韭菜，他们这时候估计早就关掉视频去刷那些奶头乐的短剧。
继续做着一夜暴富的美梦，然后明天醒来继续搬砖了。这最后的一段话，我不谈数据，我要跟你谈谈命运，谈谈你如何在这场2026年的终局之战中拿走属于你的赎身契。很多人问我，到底什么时候才是真正的顶部？我告诉你一个最简单也最残酷的信号，当你身边那些从来不关心投资的亲戚朋友开始在家庭聚会上问你怎么买比特币 ETF 的时候，当你在路边吃碗面都能听到隔壁桌在聊20万美金不是梦的时候，当你打开社交媒体发现全是晒收益截图和奢侈品的时候，别犹豫，哪怕那时候价格还在涨，哪怕所有人都说这次不一样，你都要头也不回的清空离场。那个时候剩下的利润是上帝留给别人的，你拿走属于你的那一份，然后彻底消失在市场的视线里，去过你真正想要的生活。兄弟们，讲到心里话，我们在这个充满骗局、黑客和操纵的市场里摸爬滚打，难道真的只是为了买辆法拉利或者换间大房子吗？也许一开始是，但当你在2026年这个混乱的节点站稳脚跟后，你会发现，我们真正追求的其实是选择权。我们不想在周一早上被闹钟惊醒去面对那个傻逼老板，我们不想在父母急需进口药时因为银行卡余额而犹豫不决，我们不想让孩子重复我们这种一眼就能望到头的平庸人生。比特币 ETF 也好，金融制度的博弈也罢，本质上都是普通人对抗阶级固化的一次暴力突围。2026年极有可能是这扇财富大门关闭前的最后一道缝隙了。随着监管彻底接管一切，未来这种一年翻几倍的机会将会彻底绝迹。所以这场仗我们输不起，但也没必要怕。你要做的就是保持独立思考，不要被新闻标题牵着鼻子走。即使全世界都说你是疯子，只要你的逻辑是闭环的，你就是对的。既然聊到了2026年，除了金融博弈和政治，我还想跟你们聊点不可说的东西。很多人问我，为什么比特币能在这2年冲到这个高度？这不仅仅是钱的问题，这是天命。你们听过3元9运吗？从2024年开始，我们正式进入了下元9运，也就是离火运。离为火，火代表什么？火代表虚拟，代表电子，代表光明，也代表转瞬即逝的华丽。加密货币本质上就是数字之火，它没有实体，全靠共识的能量在燃烧。所以9运这20年注定是属于数字资产的黄金时代，这点谁也挡不住。但你们看现在2026年岁次丙午，在前之五行里，丙是太阳之火，午也是纯阳之火，这叫火旺到了极点。火太旺了会发生什么？会焚灭。这就印证了我前面说的下半年那个黄金坑。丙午年又被民间称为赤马红羊节，历史上每逢这类年份，往往伴随着剧烈的社会动荡或经济大洗牌。在币圈，这就是一场焚尽枯枝的大火。那些没有实际应用，全靠空气支撑的土狗币和老旧项目，会在丙午年的烈火中烧成灰烬，而真正的真金比特币和优质赛道，则会经历火氪金的淬炼，涅槃重生。所以我送大家8个字：火旺入库，蓄势待发。2026年的夏天，火气最燥的时候，就是市场最疯狂，也是最危险的时候。你们要观察，当市场情绪亢奋到像火烧天一样时，就是你要入库收缩本金落袋为安的时候。而到了冬天天水入局，火气退去，那个时候的低点才是9运赋予我们普通人真正的改命之机。不要不信邪，宇宙的律动和金融的周期往往是重合的。如果你觉得最近投资总是不顺，想一想是不是你腻了这个火的事，顺势而为才能火中取栗，否则你只会变成那团火里的燃料。最后我必须严肃的再次声明，虽然我研究了这么多底层博弈，但我不是神，以上所有的分析和2026年的走势预测，仅代表我个人的实战偏见，绝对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金融市场是反人性的，我的蜜糖可能是你的砒霜，你赚了钱不用分给我，你亏了钱也别来骂我。成年人最大的特征就是为自己的选择买单，投资有风险，入市需谨慎，这句话是用无数人的血泪写成的，但我真心希望你是那个能活下来讲故事的人，而不是成为故事里的事故。现在我想反问一下屏幕前的你，你现在手里拿的是被华尔街圈养的 ETF， 还是真正属于你自己的自由筹码？你觉得自己能在那场即将到来的血色洗盘中活下来吗？在评论区告诉我，如果你觉得今天这个视频哪怕有一句话点醒了你，请帮我点赞、关注并分享给你身边还在迷茫的朋友，这是我在黑暗中持续输出的唯一动力。我是你们的战友，我们在巅峰相见，或者在深渊里互相拉一把，祝你好运。这里是赚钱角度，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拜拜。